07年高三生建议小博主的一天是什么样的呢？晚上超级坏，这个时候放学还是乐颠颠的呢，还觉得没有什么事会发生。老铁们，咱们还是一顿耍帅啊！然后咱们甚至还写了会儿作业，还学了会儿习。但是到了8点，咱们直接就倒下了，更是夹出了一个39度的高温啊！我心想，我塞，完蛋了！这来病这么急，我是不是得什么绝症了？不能就一会儿再烧一会儿，咱们直接就不治身亡了吧？因为烧太高了，都39度5了。我妈让我拿这个冰头，不要把她脑子烧傻掉了。你别看我现在嘻嘻哈哈，但是其实还是十分难受的。这个凉毛巾总掉啊，烦死了！所以咱一气之下就给他包成埃及人啊，直接固定在头上。其实当时发高烧的时候，我就感觉我是不是阳了，但我又感觉不可能啊，因为我都已经阳过8次了，再阳就是第9次，直接都可以练成9阳神功了。静等检测结果，但是上天还是不负有心人啊。老铁们还是阳了，至此9阳神功已经练成。但是人家都说阳了之后胃口不好，但我怎么这么能吃？我是不是感染的那个叫什么干饭猪？老铁们吃了个大汉堡不够啊，又买了袋牛肉干吃。这牛肉干说是新疆特产啊，好生的硬啊，又硬又齁咸，跟我在新疆吃的完全不是一个款。这个月饼是在门口新年地买的，这个枣泥馅月饼就是我今年月饼白月光，超级好吃。它不像月饼，它像那种枣泥馅的松糕，但是吃多了还是有点腻的。我们喝点茶漱一下。我妈又去给我买了个试剂盒，带来测一下。西安的药房卖这个的都少了，这是很小众的东西。其实我也没有想到2024年还能用上它，但是这个流程的像肌肉记忆一样，非常熟悉。OK， 老铁们不负众望，还是2道杠。OK， 老铁们现在39度5了，还是躺下歇会儿吧，我怕一会儿直接猝死在这里。OK， 说休息一会儿，直接睡到第2天早晨。38度5，低烧，不错。起来之后在床上赖了2个小时啊，有点那种假期的感觉了。OK， 我们先来洗漱一下吧。但你们谁都能打喷嚏打不出来，痛苦，真的老痛苦了。先来一个跟原始人一样的洗脸方式，然后我们再来清一下口腔深渊。我妈妈中午去买了烤鸭回来，拖着38度5的并且还这么馋这么能吃，也就是我了。我天哪，太久待在黑暗里面，看着阳光都很刺眼啊！我的眼睛！这一份烤鸭加上附加价一共是多少钱？59。哎呀，就59块钱吃就是爽了，老铁们，真的是很良心价了。一只烤鸭饼，还有那个鸡还有酱料都给你，一共是59块钱。然后再吃一点这个汤做的小白菜啊，补充一下我的抵抗力和维生素。老铁们，我每次下饭的时候都喜欢看吃播，看他们吃很多，我感觉自己也很能吃。但是呢，事实上就是吃了几个就歇菜了，然后甚至还削一个山楂冰棍来消食啊。吃就躺下了。我家这个沙发真的很舒服。老铁们，你们有没有那种时候，就是自己在家就神经病一样，突然蹦起来演戏？我今天就想象自己是那个后宫的皇后，我今天就是乌拉拉拉是一笑。好了，不开玩笑了，我今天要去养病了。拜拜，我们下期见，下期上学 vlog 见哦，拜拜。